老公，这还有一口了，这一瓶子喝的有点猛，剩下您喝吧。谁喝你嘴巴捂子？不喝。菜吃完，酒喝完，锅刷刷。嗯，我真喝不进去了，这太多了，我现在我想睡觉，有口猛，我看你妈都成俩了。你喝得了，别喝了呗，喝了呗，去睡觉去。雨，你走不动了，你给我抱回去吧。我现在走，我感觉我都走不了了，我赶紧给我抱回去。你我还抱不中你，你吃那么肥，你要背背着你妈也背回吧。那你过来背我呀，我反正走不动了，给我抱屋里，我睡觉去。这一瓶啤酒喝的，啊，头晕眼花的。啊，喝，干啥？喝的猛，给我抱回去。咦，不抱，抱不动你。咋抱不动你？吃人吗？咦。叫我电呢，妈要电呢，不抱，不抱，不抱，都不抱，你耍流氓了吧？没有，不抱，啊，你有病啊！逮住你谁？快，快啊！我靠！哎，哦，你那叫热疼死了！那都胖了，真胖了你。你再吃吧。啥？太重了你。不背算了，我自己躺着睡。难受喝的。哎呀，啥子你抱也抱不动，背也背不动，你算是胖，吃了一点肉跟没吃的一样一样。一瓶子啤酒都能喝醉了吗？你不是酒量可大吗？这一瓶子都喝成这个熊样子，还出去给人家喝了。我上次出去喝就喝了不到两瓶啤酒，而且那个瓶子没这个大呀。那比这小呀，这一瓶子多少了？喝的撑的我难受的慌，这会我现在看你，我感觉你看见那个刘德华一样。嗯，这乱说话，站着你把你，你真是喝醉了啊！我也感觉我喝多了，要不然不至于把你看成刘德华，就长了个熊样子。别说话了，让我睡一会儿，难受人。我和你在这睡吧。不打理你，俺走，俺睡觉去。